Hello，各位大家好，我是 V。今天要来组装的就是这一盒 GQ 世界观中由沙比尔、艾格沙贝驾驶的这一盒 GQ 版甘恩哦。这台我等很久了，从动画一登场的时候我就在等，说好帅好帅。然后后期打第一个萨姆的时候也是，很秀。然后呢，还跟咱们的绿大叔打得有来有往。虽然我个人是不排除绿大叔放水啦。我个人是不觉得它可以跟红色钢弹单挑啊。动画一完结之后，我就开始看说，模型情报什么时候才要出来？那终于一直等，然后终于，好不好？就在上周发售了。而且它这一次的那个分量就很明显的比较厚一点。我们拿之前的这盒轻加农来做一下比较，可以看得出来说就是分量多了一点。好，那至于这一盒 GQ 版的钢恩组起来到底是怎么样？那我们就始めましょう。来看一下板件，总共13片，是目前 G-Quarks 模型中最多的一盒。数量多不一定是坏事，代表它的分件够多，细体会丰富。我个人是很期待的啦。那再来，这盒也没有补色贴纸，取代的是标示胶贴，跟之前 G-Quarks 的模型都是差不多的配置，主要就是集中在它的外观晶片的部分啦。那我们就进组装时间。组好啦，各位，这台 GQ 版的钢恩，那可以说动画有多帅，这一盒就有多帅哦。那组装体验上，我个人觉得还 OK 啦，还 OK， 就没有什么让人太惊艳的地方。不过这台胶贴还不错，像 G-Quarks， 你必须按照说明书上它贴哪里，你就是大致上贴哪边啦。那像这台钢恩呢，它其实有先刻好一些刻线，然后还有凹槽的部分。所以你在贴胶贴的时候，会有很多的参考点位可以去做粘贴的动作，那整个贴起来呢，会比 G-Quarks 舒服很多。整个外观造型，部分的铠甲边缘搭配着高贵的金边，配上白色，给人典雅的感觉。如果说初钢的钢恩给人一种中世纪骑士的印象，那这台 GQ 版的就是皇家骑士的 feel 了。那由于也是疾风军的机体，设计上都看得到之前机体的影子哦，像是 G-Quarks 多层次的胸甲。半悬空的侧裙甲，云锦萨克腿部的外露管线等。那另外呢，虽然腿部都很粗壮，但是呢，军警萨克这边就是营造出肌肉线条的感觉，那反而甘恩这边给人一种厚重装甲的概念，那很符合骑士的观感。眼睛呢，采用胶贴来进行补色，那跟初钢版本的甘恩一样哦，它一样有这个十字形的凹槽。那因为在动画中，大部分它出场的时候都是高速飞行姿态，所以可以看到这一次的头部。它有做一个流线型的斜面设计，那在高速飞行的时候可以有更顺畅的表现了。那手部呢，在肩胛上面是有一个很长的分膜线了。那好处就是贴胶贴的时候，你可以把它当做一个中心的基准点，但贴完之后，如果你近看就是丑。手掌在这次的手背上面有一个特别的指腹造型，那所以呢，你会觉得这一次的手指看起来特别的长哦。手背跟掌心本体这一次连接是只有一根短短的圆轴作为连接点哦。往常都是整片带有凹字造型的长方体连接，或是这种多层次的结构，那这一次有点容易断，要小心。然后这一次数量是最没诚意的一次，就2个手持武器造型，连单手开掌都没附，令人难过。脚部在大腿处呢有一个非常显眼的金色 X 贴纸，那增强了整个视觉情报还有分割感哦。但不是我要说，这边的贴纸有够脆弱，那材质呢跟其他部位摸起来是不太一样的。把玩个一下没注意好，就会直接留下伤痕。那甚至呢，我大腿后方这边都已经直接被刮烂了，体感上是很偏差的。那再来呢，小腿有一个很长的缝隙哦，
那虽然呢后方的装甲是有做装甲无缝处理的，但看上去还是很不好看，跟之前的 G-Quarks 模型颇有落差哦，开始有种随便设计的 feel 了。那脚掌呢这一次倒是做得不错，脚底板采用分件处理哦。那除了呈现这些细节之外，终于没有偷胶处了。那再来看喷射背包，维持了粗钢板钢恩的小型喷射背包。那不同地方在于多出了下方2个喷射口造型。这边的缺点呢跟刚刚的小腿处很像，虽然呢是有做装甲无缝处理的，但就是丑。最后来看武器，最有亮点的大型白瓷矛、大型圆盾以及2把光束剑。那光束剑呢维持了粗钢版本的西洋剑风格，不过剑柄的部分，那在使用的时候需要使用替换零件，那才能让手进行持握。那平时呢是收纳在大腿两侧，那这个设定我也蛮喜欢的，那很符合印象中骑士拔剑的设定哦。盾牌的设计因为发射激烈的方式，在整面盾牌上有许多的分割处哦，使得这种可能原本会很宿命的大盾获得了超强视觉情报。那连接本体的方式呢，采用了大型支架，那配合上左手的握柄，整体来讲是非常稳固的哦。那白瓷矛的设定上呢，有3处的电磁炮发射口，那属于短中距离的武器哦。那主体呢，其实就是2片零件拼接而成，这个缝隙还是蛮明显的，而且这里的膛口特别的大颗，大概是为了防止变形。那像我这边就没处理好，伤痕很明显，所以大家在处理上的时候要小心一点。后方总共有6颗大型的球体燃料槽，我只能说这个排列方式不得我心。虽然是有对称啦，但这样子反而是有点像某种病毒长出来的球，2个字，不好看。底部设有6颗小型的喷射口，用来在飞行的时候辅助移动，有点像翼灵钢弹那样，抓着武器来进行飞行哦。那连接呢，同样是透过一个手持支架进行连接哦。那支架本身呢，带有类似动力管的设计，安装完成之后，整体看起来相当巴西。那长枪本体很重，这一次有再附上一个透明支架，那可以辅助摆姿势使用。那我是建议使用啦，我看网络上不少留言说手部断裂的灾情惨重，不晓得是过重的关系，还是待会跟我们讲的可动有关系哦。那最后呢，我们来看看需要补色的地方。那虽然这一次没有附上补色贴纸啦，但补色的地方其实还是不少哦。圆领内衬的灰色，侧裙甲后方圆片造型的灰色，光束剑柄内部的灰色以及尾端的黑色，大腿外侧动力管支架的白色，脚部正面各处的小型散热口，大腿后方喷射口的支架，以及喷射背包支架的金色，白瓷矛电磁炮发射口的黑色，内部结构的灰色，以及小型喷射口内部的黑色，整体看下来还是很多的。那接着看可动，这台的关节都偏紧，所以把玩的时候都要稍微用点力。那头部的眼睛拆开上方装甲之后，就可以摆动角度。那不过呢，正是因为可以换角度啦，所以呢上方的装甲是很松的常常呢你一个不小心打到天线，那就会直接弹出去。上仰的部分会卡到领口，几乎没有角度，俯视者没问题。那左右侧摆呢也都很正常，左右旋转呢也都是正常的水准表现。躯干这一次为了实现动画中的高速飞行姿态，在后仰的部分其实很用心哦，在球形关节处还可以额外滑动，整个后仰角度其实非常大，接近70度的水准哦。那弯腰的部分其实也不错。那除了刚刚的滑动机关之外，在胸甲这边还有一颗额外的球形关节，不过这2个地方其实都会互相干涉，所以导致角度不会像后仰这么大一个。那另外呢，只要稍微用点力，这个胸甲这边就会直接分离。那在把玩的时候要注意一下，左右侧摆也因为胸甲的球形关节表现不错，左右旋转则是正常的水准表现。我看你不要叫强人好了啦，来叫做超人。手部这一次也有外摆设计，但在内部结构上会卡住，因此外摆的角度几乎可以当作没有。肩胛连接是采用球形关节，那因为有个凹槽的设计，可以往上掀起接近90度，平举90度没问题。手肘关节处维持 G-Quarks 的水准，来到120度。然后是这次特别的亮点，同时也是蛮有缺陷的地方是手腕，这一次内部有额外的圆轴关节，可以上下旋转，那角度单边可以来到60度。但因为本身关节的长度有点脆弱，像我这台已经被我玩到连接处开始白化了。那不确定呢是我把玩太用力，还是白瓷矛太重。总之大家还是得小心点。那其余的前后旋转、
根部旋转以及手掌旋转，这些都是正常的水准表现。腰部的侧裙甲可以上下旋转，主要就是配合脚部的可动。那请各位在把玩时务必要注意，就是这边容易把大腿的金边贴纸刮烂。脚部的前踢可以来到90度，后踢因为会卡到大腿后方的喷射口，角度只有30度。不过这次的根部旋转是斜向设计，因此旋转之后可以避开，角度就可以回到90度。侧踢的角度也没有到很好，大概接近60度而已。屈膝关节也有2段可动，不过因为会卡到动力管造型，采用2段可动时角度大概120度，但如果只采用下段的可动，角度居然可以多大概10度出来，有点奇妙的设计。那在弯曲时，膝盖装甲没有其他的滑动设计，这个有点可惜。腰杖的前后摆动没问题，但角度偏小。左右侧摆在向内的部分表现比较棒，配合白痴猫这把重武器，抓地力还是很不错的。喷射背包可以上下调整角度，往上的角度会比较好，大概有60度。白痴猫底部的6个小型喷射口都可以稍微进行调整，接近30度。压轴的大型圆盾，这一次还原动画，发射内藏积雷的设定，共有6个发射口可以打开，而且这个在组装时需要特别用力卡进去，直到发出清脆的声音，所以不太需要担心时打开会有脱落的问题。手持支架则可以额外调整角度，配合举盾或是发射积雷，角度可以很自由的调整。那以上就是这盒 GQ 版干恩的开箱了。坦白说，虽然帅是很帅啦，不过可动就是刚刚大家看到的那样子，就是没有到特别好那把玩体验上会稍显不足，就比起前几盒前辈来说，它真的就是顶多及格水准。那真的是有爱再买。不过好像只有把玩的时候体验到没有那么好那如果说你是平常是摆在柜子里面，你这样看的话，还是很帅。所以还是买吧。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那如果说你对这台干恩有任何的想法，还是你手背已经断了都欢迎留言跟我讲。那我们下次影片见，拜。